这是一颗蓝色阴雨树叶季啊，被风吹歪了，给大家挪正拍一下。那这颗我嫁接了有一年多了，花量其实一般啊，因为是一楼后院养护的，光照属于半日照，总体来说开的不是很好，有地的话推荐地栽。它的颜色是这种淡淡的蓝紫色啊，还是比较梦幻的。我最喜欢的就是它在风中轻轻摇曳的这种感觉啊，特别好看。那再来说一下它的缺点啊，蓝紫色月季其实不是很耐晒啊，太阳一大它就容易开翻，像开成这种抹布一样。再加上最近连续的下雨大风，它整体的枝条都是垂头的。那其实我是给大家蹲着拍的，因为它的杆子不是很高，只有个1.2米左右，所以说建议大家嫁接一个高一点的杆子啊比较好。好，喜欢可以关注我，谢谢观看。